猜猜，这有多少斤呢？120斤。多吃也得吃呀，是吧？能吃。真是对不起哥哥，这两天两天的。吃了多少头牛？管你一家就3000了，都哥。咱们开始猪肉大战，兄弟们。兄弟，你开这么重，你多吃点啊。他吃的过多了，哥。加火，2个小时以后就能吃了啊。这牛排也煮好了，咱们喝点马奶啊，这是我们人们说的那个马奶酒啊，这是山东的马奶啊。大老远从东边来的，你啊，都是他俩都是摔跤手。